脚踝带受伤以后，向上勾脚活动时，外侧有弹响，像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2步。第一步，先按住小腿的内侧向上勾脚，如果你的弹响声减轻消失了，那就说明是你的胫骨后肌太紧张而造成的。第2步，右手按住我们小腿外侧腓骨长短肌向上勾脚，如果你的弹响减轻消失了，那就说明你外侧的腓骨肌腱张力异常，处理外侧。你学会了吗？听话照做，别有收获了，加油！